有些人睡觉睡得香就会打呼噜，各种奇葩模样那是千奇百怪，甚至会被损友们恶搞一番。其实打呼噜并不是人类的专利，有些动物们的打呼那也是堪称一绝。这只狗狗虽然呼噜声小了点，但肢体动作很抢戏呀。鸭子打呼噜，相信很多人没见过吧？好坚强的感觉。还有这喵星人，时而温婉，时而放荡不羁。不出意料，大象的呼噜声的确是惊天动地啊！说起打呼噜，最有名、最常见的那要当属汪星人，太销魂了。虽然品种不同，但打起呼来如出一辙。还有这位打呼就打呼吧，表情咋还整这么复杂？呼声像个电动小马达，邻居还以为是搞装修的呢。尤其是舌头伸那么老长，真怕一不小心咬舌自尽啊！这位狗星心可真大，旁边的宝宝整那么大的动静，自个儿还睡得那么香。脖子伸得这么直，睡觉不累吗 So what else do you hear? Snoring. Yeah. It's a little tiny one. He's so big. 还是躺下睡着舒服，打起呼来也很带劲。